行的董事总经理严炳麟呢，他看今年第四季的房市哦，玉峰他说呢 是乱象丛生，那么说呢，未来这个房价可能呢会往下修，那么要请教你哦，现在目前整个房市的一个状况，到底有出现哪一些的乱象？好，我们先讲戴德梁行的董事总经理严炳麟，我们跑房地产新闻都叫比利哥，他在私底下呢，我们都叫他是这个大多头，大多头的总司令，对不对？他一直喊多喊了非常多年，然后呢，他其中呢，其实他今年的第四季的时候，他就讲了，买气价量在说，价未休，人观望，事转淡，什么意思？其实他一直以来就讲说呢，房地产你要看一个可及性，然后看一下 location。可是呢，最近这几年你有没有发现，他常常讲了一个笑话，他就说，你觉得松仁路的房子跟松江路的房子一样吗？哎，可是他讲完之后，人家松江路一直涨，一直涨，一直涨，涨了这么多年，然后呢，他也被人家说，哎，你看哦，人家松江路现在也涨起来了。可是呢，他说现在的状况不一样了，现在的状况呢，你已经要回到一个基本面来看了。松江路的房子跟松仁路终究会不同的，所以松江路它还是可以在一个高点，但是如果你其他你的豪宅区域，然后呢，比如说坪数比较大，他有讲到大坪数的商品，你再不赶快卖就会套牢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状况来说，大家不怕升息，就怕生生不息。那你可以生生不息，一直往上堆叠的情况之下的话，你不是说我付不出来，我一个月，比如说一千万的一个贷款，一个月过去大概付48000元，二十年期的本利摊，现在付5万1，你会付不出来吗？还不至于。可是如果你现在要再去买第二间、第三间，你愿意买吗？你就不会去买了，对不对？你会想一下了，对。所以呢，这个比利哥他讲的一个重点就是说呢，现在如果你继续来撑住价格的话，买气已经降下来，量已经缩了。如果你价钱没有修正的话，你就不可能卖得掉。可是我们有去问建商，建商就说，哎，对啊，你要怎么让我们修正？你们以前买的房子，你现在手上有了房子，比如说你有10年或20年的房子，以台北市来讲，当时候一坪你的建造的价格是多少钱？大概10到15万。现在你要做到一坪要25万，所以现在变成说，哎，民众觉得说你一直升息，然后呢观望，接下来的房市会往下翻转，所以呢我不愿意出高价，但是建商他现在价钱降不下来，他的成本就越对，他的成本就在定在你供量双涨的情况下，就定在你就下不来嘛。可是我们要看一个数据哦，北台湾的新成屋预售屋的建案销售率，什么叫建案销售率？我今天建商我开了一个案子，我开完之后呢，建商不会自己卖，我会给谁卖？给代销卖。对，好，代销拿下去之后呢，我要花很多的钱。现在不要讲台北市，讲新北市，甚至呢新竹的地方，你看一下预售屋盖的是富丽堂皇，有那5、6层的预售，哎，一个预售屋的这个接待中心盖下来大概1亿，要1亿，我成本砸下去之后呢，如果你看哦，在过去行情好的时候呢，60.17、60.83，什么意思？我案子推出去，我大概卖6层。卖6成的意思就是说，我建商我现在不用怕了，为什么呢？我现在手上已经有 money 了，对不对？我6成已经卖掉了，我剩下的钱我可以慢慢的赚，然后呢，我把价格慢慢的叠出去，甚至我可以去转做第二期了。为什么？我手上有钱啊。可是现在的话，一路向下，你看现在哦，最新的已经到52.92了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以建商的龙窟线来讲的话，它大概就是50左右。如果你掉在50以下，哇！你有没有发现，我现在没有办法周转了？我现在没有办法拿第一套的资金去买第二套的土地，越来越靠近50这个龙窟线，你已经靠近它了，而且这趋势是不会那么快转变的。所以呢，什么时候可以买？你看到明年的第一季，你会发现说，跑单姐姐对你的 LINE 开始回复了。哎，今年的话，你要去买房子，哎，你要去求爷爷告奶奶。我们跑房地产的记者，很多人都说，哎，你玉凤，如果等到这个建商开案的时候，你可不可以跟代销讲一下，让我们去看一下？你要拜托你才可以去看案子，但现在不用了。现在你只要走进去，你也不用穿西装，你走进去哈，你穿拖鞋。跑单姐姐愿意理你了，愿意留下一下资料了，甚至呢，你现在你去跟他开价钱，你会发现说他已经松动了。他说没有关系，我愿意先收单，我们再回头去跟建商讲，因为代销不能够决定这个价格。对，我们跟建商讨论看看，你会发现说呢，其实如果到第一季就可以好好的看的，甚至第二季就是一个下手很好的机会点。所以你认为说这个房价接下来下修会在什么时候落地？我觉得大概是明年的第二季会有一个转折。如果呢真的已经掉到了这个销售率掉到5成以下的话，那就是一个甜甜价，一个很好的一个买入点。好，要请教玉峰，如果说现在房价下跌，会不会变成说我已经买了，我定金也缴了，结果银行建价，它房价变得建得很便宜，根本贷款你手头上的这个资金准备就要更多。对，如果你真的房价反转之后呢，到时候你会发现说我没有办法来负担，那你这时候你必须要怎么样？你去借信贷，
因为你银行估不到那个价钱嘛。可现在利息高哎。哎哎，我讲这个很可怕。我们讲说你买房子，你应该是要有一个状况是说，你不要超过你家庭的可支配所得30%。可是如果你像主持人你刚才讲的，哇，我再去借信贷，那信贷利息高的话，你就变成你踮着脚尖去买那个房子，你脚尖踮，你可以踮多久？而且现在它不能让你借那么久啊，等于说你还款压力会很大。对，所以等于说你在升息循环的过程当中呢，你要还房贷，要还信贷，但是你知道吗？我们台湾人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辛苦。你们看这个负担能力的指标。什么叫负担能力的指标？你看一下，全国是39.62。负担能力的指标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用中位数，不能用平均数，我们用中位数。然后呢，你看全国是39.62，台北是最可怕，66.12。这什么意思？如果我今天一个家庭，比如说我们两夫妻一个家庭，我们一个月赚100,000，然后呢，我们都扣除掉了我们这些生活必须出去了，我还要负担66,000。66,000都拿来缴房贷。对，你要66,000拿来缴房贷，然后呢，你会看一件事情是更可怕的是说，好，如果我66,000，我不止哦，我什么叫房贷房价所得比16.17，我就是不吃不喝，我不是说我负担什么的，我就是都不能吃不能喝，要十六年才有办法把这个房贷给付掉。可是呢，现在在房价如果反转的情况之下，你愿意去买吗？你就比较不愿意了。如果你要自住的话，你一定要挑一些蛋黄区，你不要再去做蛋壳或者蛋膜的地方。如果是现在案子很多，你会发现说，哇，你一进去，你可以算一下哪个城市，我们不要讲，有个城市等到2-3年、2-3年之后呢，他发的这个使用执照会比那个城市的这个成年人还要多，那这个案子就太多了，他的供给量就太大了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在市中心的话，或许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选择。案量如果比较多，市出比较多的，像是从化区的话，目前就暂时先不开嘛。对，那就先不要，因为当你的邻居在卖的时候呢，你会发现你卖不掉，然后呢，就算你折价，然后你再打便宜的价钱去卖，你也卖不掉。到时候呢，你变成说你自己住也住得很痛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邻居都不会进来，所以他生活机能不会起来，然后房价一直往下的情况之下，你到时候你也卖不掉。那如果我说要自住需求的话，这个时间点会建议进去买吗？我觉得你现在可以开始看，然后跟代销保持联系之后呢，等到 Q1 你的简讯就会来了。等到 Q2 的话，或许你就有机会买到一个比较适合你的一个房子。好，我们谢谢玉峰。我们稍后回来再来关注的是在台积电的部分哦。台积电的股价呢，今天再破底了。那么其实呢，在10月以来，台股跟港股的这个跌幅呢，其实是比美股跟韩股更重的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先休息一下，稍后回来。